来早点，报我声，早点让你娘抱孙子啊！进去吧。我说我不喝酒，你娘非灌我，我就喝了点儿。灌你酒？你还好吧？那么多了，要不是借着小劲儿，我还干不了这体力活呢。你别这样。哎呦！哎，大姑，这酒也太厉害了吧！这回你放心了吧，有效的。哎、放心了。你哪来的锤子？这话我应该问你，这是你的房间。给闺女也备点补药。好，我一会儿就去做。记住，哎，你这是做什么？马上你就明白了。这回小了，以后要是再遇见这情况，我就直接从这儿回去，到时候把它弄下来盖着就行。这样就可以了。啊？那你干嘛还这样啊？我不这样，你娘不走啊。嗯，这样就行了。啊。嗯，甚好。你过去，我来养。你慢一点。嗯。我是个诚实的人，我不能让丈母娘误会我。